橘宝，你们看到这车吗？嗯，和大猫们一起玩车。给你打开啊，给你们。欠儿不欠儿啊？胖虎在这屋属于武林至尊、武林泰斗级的猫物。你看，胖虎每天精于梳妆打扮，还给自己准备个老头乐，还在挠呢。嗯，帅，来来来来，来动车，看着动车不激动不敢动啊。哎呦，老颤着，你看和他爸一样，看着老是礼貌性的翘翘屁股，扬扬尾巴，居然还把那个铃铛给摇动了。大帅呀、啊，好看！哎，橘宝呢？橘宝，橘宝，橘宝，橘宝。出来了啊！和大猫一起玩游戏了，来，来来来，我给你们打着。我是没装电池吗？我去，没装电池，我带上了干啥呀？那寻思让你们坐上动车去拉萨呢，这下哪也拉不动了。咦？好像忘带电池了，哎呀，这个记性啊，我这是30岁的心脏啊，60岁的记性。啊！嘿，你瞧曲宝多活泼活跃。快点，快一起玩。哟，你瞅这橘宝特别喜欢和颤颤玩，颤颤也是比较有哥哥样，很少和橘宝发怒。天俊，哎，天俊说您来没带礼物还喊我。喂，要打呀、啊！英俊不和你一般见，英俊不和你一般见识。嘿，哎呀，我去找电池去啊！我把火车安上电池，看看。欠儿不？他敢和龟帮老大动八超的啊！英俊来了，曲宝刚才连续挑战两个大佬，两个大佬，你看，这是挑战大佬的老婆去了。你咋那么欠儿，曲宝？一会儿来吧，和大猫们一起玩动车。我刚换了电池，这咋回事啊？没有劲儿啊，这也转呢，带动不起来。英俊，你维修维修，你看什么毛病？是电量不足吗？这太煞风景了。